好，很多朋友在吃完饭之后呢，通常会遇到塞牙的情况，这种感觉啊是很难受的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聊解决塞牙的小妙招。第一个方法呢是用手指取出，如果塞的不是很深的话呢，手指就可以直接取出来啦。洗干净手之后呢，直接用手指取出是最好的办法，这也是针对比较简单的情况。第二个方法呢是刷牙漱口，用刷牙漱口把食物残渣刷出来，尽量挑选呢毛质比较细而且硬的牙刷，不要放牙膏，用清水在牙齿上下方来回刷动就可以啦。刷牙的过程呢也要稍微温和一点，不要太用力，以免损伤到牙齿。第三个方法呢是嚼口香糖，如果刷牙没有办法清除牙缝的话呢，还可以尝试一下嚼口香糖，选用无糖的口香糖，最好一次去多嚼几粒，嚼的时候呢要比平时稍微用力一些，几分钟之后啊就会发现卡在牙缝里的食物呢就会被口香糖挤出牙缝，然后呢我们再用牙签或者直接用手就可以轻松的去除啦。第四个方法是使用牙线，如果还出不来的话呢，就用牙线或者是牙签，但是我个人呢比较不推荐用牙签，因为长时间使用牙签的话呀会让我们的牙缝变大，牙线呢相对于来说是一个比较安全的清洁牙缝的方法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哦，拜拜。